播的小三事件成为了娱乐圈的头版头条，很多人在惊讶之余也忍不住感慨这件事真的超乎想象。毕竟在娱乐圈中，吴秀波的人设虽然不是非常完美，但是在很多观众心中也是绝对的高调颜值，性格温和，对待家庭非常低调的一个人。如今被曝光了这件事，想必在喜欢他的观众眼中会是一个难以想象的大事件了。不过在这件事上，虽然目前两人都各执一词，可是不可否认的是，吴秀波和这位小三却是纠缠了多年。比如两人在2013年女方拍戏时就已经认识了，并且吴秀波在片场节后采访时还说，监视器前面看着这个因为自己家自己的公司就像自己家的孩子一样在那演戏，我一身大汗，就觉得紧张，然后我拿着那棍子扔那一下就恨不得替他砸去，比我自己演戏还紧张，非常非常关注这个剧组，因为这个里面有我们同门的特别特别小的这个妹妹在这里面主演。而吴秀波说的这位特别特别的小的妹妹，就是目前和吴秀波争执不下的女孩了。原来两人相识甚远，早在2013年就已经是互相关照的前后辈，可见吴秀波那个时候对待她已经蛮关照的了。而到了如今，这位昔日的女明星却对吴秀波开始了控诉。吴秀波，这可能是我第一次在朋友圈嫌你，也是最后的一次。对方声称他不停地拿佛经给自己洗脑，而且是甘愿被你所控制。而且木木表示是吴秀波不让他拍戏的，并且大家发现是吴秀波一直在照顾着他，而且说一辈子都不会分开的话。令大家意外的一点就是他们还在狗年生了两个孩子，以及女方父母对此做出的解释。去年中秋节期间，木木在朋友圈发布了有关吴秀波的内容后，吴秀波先生及其经纪人于是要求木木出面澄清发布内容不属实，并愿意以经济补偿方式给木木一笔分手费。之后木木和吴秀波先生达成协议，为了回避舆论安心养病一直待在国外。从之前不难看出吴秀波和这位女孩的关系，不过这次吴秀波会如何面对后果呢？